喂，奶奶，我今年不回家过年了。谢谢大妹子，那就欢迎我们。张鑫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哦。张亚波，放水。你们能不能小声一点啊？没听说人家跟老人都在睡前。想到了，我到了。你很牛吗？我生气了。奶奶，先挂了，我有点事。老子会打醉拳，你说牛不牛？有请夫君，有你的跑腿。新年快乐，兄弟。